凛冽暴雪席卷整片苍茫山岭，一栋通体实木搭建的精致木屋，俨然成为这片雪原中无可挑剔的顶级庇护所。这座木屋内部开阔通透，各类生活配套设施一应俱全，再加上全贴后供暖的壁炉加持，足以轻松隔绝外界刺骨寒霜。广袤无垠的原始林海迎来了一场大规模降雪，皑皑白雪层层覆盖林界，为整片山林披上了厚重的银装。米萨正向着森林深处前行，时值深冬暴雪袭来，他要趁着这大好时机，前往年初亲手搭建的实木木屋，好好沉浸式体验雪林里面的荒野慢生活。历经一番雪地跋涉，米萨终于顺利抵达心心念念的木屋。抬手拉开古朴的实木木门，宽敞整洁的室内空间映入眼帘。由于建造木屋时的精益求精，木屋经受住了暴风雪考验，没有被风雪侵扰的痕迹。奔波一路的他虽有点疲累，却没有片刻停歇休整。凛冽的寒风早已冻僵四肢，他立刻拿起墙边的雪铲，快速清扫门前堆积的厚雪，打通门前通路。随后挥起斧子，利落劈砍出一些提前储备的木柴。首要任务便是点燃屋内壁炉。在极寒的荒野环境中，温暖的炉火不仅能驱散周身寒意，更是保障野外生存、抵御低温风雪的核心关键。袅袅炊烟顺着烟道缓缓飘向寂静民间，温暖的火光在屋内肆意跳动，在柴火温柔的白噪音中室温缓缓攀升，阴冷的屋子渐渐变得暖意融融。借着壁炉旺盛的火势，米萨架上水壶烧煮热茶，温热的茶汤既能暖手暖身，也能舒缓一路跋涉的疲惫。趁着烧水的间隙，他取出随身携带的鲜肉块，细心投喂给身旁的狗子。当奔波许久的狗子快速补充体能，他还特意在壁炉旁整理出一方松软舒适的小窝，让狗子今夜能依偎在炉火边，安稳抵御冬夜严寒。短暂休整过后，身体暖意渐足，米萨移步木屋后方，精心挑选了数根粗壮结实的原木，作为壁炉后续供暖的储备燃料。他又随手清理了房屋周边的积雪，全方位做好房屋防护工作。随后他拿出手锯，将粗壮的木桩分段切割，规整大小。这些原木都是当初搭建木屋时留存的边角料，经过常年的自然风干，木质干燥通透，极易燃烧，是绝佳的取暖燃料。切割完成后，他再次挥动斧子，将木柴处理成大小均匀、便于燃烧的小段，整齐堆叠在木门旁，随取随用十分便捷。充足的储量足以支撑壁炉整夜持续燃烧，保障屋内彻夜恒温温暖。所有准备工作全部收尾，忙碌许久的米萨终于得以放松。此刻屋内炉火跳动，暖意萦绕全屋，彻底驱散了冬日的阴冷潮湿，环境舒适又安逸。他将这次带来的洁净饮用水尽数灌入墙面的储水罐中储备待用，再将折叠餐桌从床上挪至合适位置，规整铺设好柔软的床垫与保暖睡袋，气质做好所有过夜的准备。忙完这些，他的肚子已经规律打着鼓点。米萨抓紧时间筹备今日的晚餐，他将新鲜的肉末下入锅中翻炒，仅以少许小葱和细盐简单调味，最大程度保留肉质本身的纯粹鲜香。出锅后搭配一根清爽脆嫩的黄瓜，解腻爽口，一顿简单质朴却营养充足的冬日荒野晚餐便制作完成。晚餐过后，屋外暮色渐浓，漫天飞雪渐渐变小，呼啸的寒风也趋于平缓，整片原始森林归于静谧。随后他放狗子出门散步活动，舒展久坐的筋骨。当沉沉夜色彻底笼罩苍茫山岭，米萨点亮屋内的灯光，暖光瞬间铺满整个屋子，驱散了夜的孤寂。时光转瞬即逝，4月悄然来临，远离城市喧嚣的原始森林静谧悠然，没有车马人声的打扰。米萨一觉睡到自然醒，尽享荒野的安宁。起床后，他简单洗漱整理，冲泡一杯醇香的热咖啡，悠然惬意地开启全新的一天。此时屋外的风雪已然彻底停歇，天光清朗，雪景澄澈，
是冬日里难得的好天气。趁着绝佳的天气，他决定外出活动筋骨，放松身心。米萨带着狗子在木屋周边漫步闲逛，沉浸式欣赏冬日临海的绝美雪景。闲逛一圈后，一人一狗来到木屋跟前，在皑皑雪地中嬉戏打闹，自在悠然，尽享荒野治愈时刻。玩耍过后，米萨再次彻底清扫门前积雪，将玩得疲惫的狗子安置回温暖的屋内后，他转身走到户外凉亭，仔细清理干净喂食器上的积雪，为林间的小邻居留存食物，让冬日觅食艰难的小动物无需忍饥挨饿。一番忙碌过后，时间悄然来到正午。忙活一整个上午的米萨早已饥肠辘辘，他将昨日剩余的肉末简单加热，快速搞定一顿简便的午餐。休整完毕后，他开始整理收纳随身行李，待日后闲暇之时再来这片临海木屋，继续享受荒野露营与建造的乐趣。仔细清扫屋内卫生，规整好所有物品后，米萨拉着全套装备踏上了归途。